哈密瓜带着小鸡小鸭在沙堆里面洗澡，小鸭子好像不太会洗呀，硬要跟小鸡挤在一块儿，哎哎哎，好热的样子，张开嘴巴呼吸，小鸭鸭。和他的小鸡姐妹一起，小鸡跑去找哈密瓜，哦，被哈密瓜踹了一脚。呱呱，呱呱，洗澡舒服吗？昨天还有前天下雨了，所以这个沙子还有点湿。表面是干的，但是下面还是有点湿，但是完全不影响他们在这里洗阳光浴。小鸡好享受啊，翻开肚皮把肚皮晒干，哎呦哎呦，差点扑了我一脸。小鸭子还不会洗，他就在旁边啄沙子吃，小鸡和鸡妈妈一样，学着鸡妈妈的样子在那里洗澡，滚来滚去，好可爱呀！看哈密瓜的毛都松开了，嗯，扒到我脸上了。哈密瓜一边洗还一边嘎嘎叫。听一下，你别扒拉到我脸上啊！啊？叫什么？你叫什么？